我算下来时间应该在11月5号到8号3天之内，大盘开始再次向上突破，对吧？11月应该后面有第三浪上的第二波开始启动，对吧？我还是这句话，股市永远只有你做不到，没你想不到。那么这波上来的话，也是很厉害的，也是可以涨得你怀疑人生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我的话，看清我们的股市，对吧？那么从政策面来说，我一直说，对吧？对国家的政策理解和把握，怎么样的政策是也不用去多加以解释，对吧？那么这次的政策你要重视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央行，我们的国家从来没有这么说，现在是360度转弯改口，对吧？央行行长说，对吧？5000亿怎能买股票？就短短这句话，所以有很多聪明资金进来了。那么我们散户呢，不够重视，所以我为什么说对国家的政策理解的越深，你对股市爱有多深？那么现在我们是不是大牛市，或者什么？是不是大牛三浪？我已经在人民广场说得很清楚了，对吧？我也不用多解释了。